好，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又咳嗽了。哦哦，我看到那个大神了，大神了，在在白胖子前面了啊，一方面在白胖子前面，形成了那个一个罩子一样的，同时他手啊，做到这样的姿势啊，这样的姿势，表示远处的其他地方的这个动作是指挥远处的智能飞行物，也是形成的罩子，就其他地方的呢大雕像上方也形成了罩子，其他地方的罩子比这个更大啊，这个就相当于那个白宫前面的是一个叫小小的了，小小的一个东西啊，只是一个模型而已，相当于啊，它空间不够大嘛，只是模型而已啊。其他地方的那个罩子大的多了啊，其他地方才叫大罩子呢，才叫大罩子，这个只是一个小小的模型的。啊，他告诉你这个消息，你说我知道了，哦，我知道了。在白宫前面呢，只能称得上一个小小的模型。白宫前面只能称得上是一个小小的模型。这个是针对在其他地方的啊，称为那个小小的模型，实际上也还是很大的啊，比平时我们人间做的那个要大得多了。当然同其他地方的那个沟通露营的那比起来就是大多了啊。你说其他地方在开阔地带，那才是真正的大雕像。你说那句话，在其他地方开阔地带，那个才是大雕像。在其他地方开阔地带，那才是大雕像。那个才是大雕像啊！这个相当于我们这个只能白宫前面只能称为小雕像，小雕像都称不上，只能称之为模型。相对这么一个大的你说原来在其他地方都是非常非常大的。原来在其他地方都是非常非常大的。在白宫前面这个叫。对，白宫那边是小小的一个模型而已。白宫前面这个只是小小的模型而已。这个是提醒川普总统，专门提醒川普总统用的。这个是专门用来提醒川普总统用。怕他忽略了这个信息。怕他忽略了这个信息。好，然后那个拍到这里为止，你得到了什么印象？感觉又开通了，然后我好像好了。就是什么一个印象呢？就是刚才我讲的啊。大神现在告诉你那个咳嗽的信息，就告诉你，白宫那边充其量只是一个小小的模型而已啊，就是规模。白宫前面充其量就是一个小模型。而其他开阔的地方才是大雕像。对，其他地方那个才是大雕像啊。那么这么说来，就是山爱在上面，因为那个大雕像也小，只是一个模型而已。上面装的智能飞行物也是小小的，那就上海。而其他地方那个400个，那个地方放的那个大雕像才是大的呢，那才是真家伙的，那才是大的呢。就告诉你这个信息。就是说，400个智能飞行器比上海大很多。对，然后它的大雕像也大很多。也就是说，因为不然的话，我们就形成一个印象啊，那也就白宫下面那么一点点的地方嘛。也不算大嘛啊，那么这么会造成这么一个影像，或者你脑袋里就形成了那个影像以后的，大神感觉到了啊，然后就专门过来告诉你这个信息，告诉你这么一个信息啊，实际上真正的规模是非常大的，但是白宫前面那个地方有限的，空地有限的，所以那边那个就是一个规模比较小的，真正大雕像不是只有这么一点点的这个规模啊，非常大的。就告诉你这么一个解释。白宫这个就是给川普总统。对，所以呢，因为它空间有限嘛，只能是个小的。那其他地方他们专门选了一个非常空旷的地方，然后放上一个非常大的，然后那个旋转的时候也形成了一个罩子，下面就是正中央就是一个大雕像，然后你在这个罩子里边。这个罩子呢是规模非常非常大，同那个是形成完全不一样的那个规模它是告诉你这个，相当于你又穿到圈子里去，又穿到罩子里去了，
只不过这次是圈在个大罩子里边啊，所以你看这个嘛。现在你得到这个信息理解了一个然后那个就不把你罩在这个罩子里了，然后就是从这里边这个信息从你身上拿走了啊。当然大雕像它本身还是在其他地方转啊，在其他地方转，但没把你拉到转的里边去了啊。所以呢，应该来说他会这段时间不断的给你有信息到你身上啊。你只要发现什么异常，你感觉有可能是，那你就找我免得丢了信息。好，那就这样了啊。